这个美女倒在沙发上，被人拉开衣领，用手机疯狂地拍着美照。就当要更进一步时，包厢的门被人推开，众人回头望去，只见一帅气小哥立门前。男人正是细雨，他一脸不屑地望着众人。几分钟前，细雨在厕所门前听到这群人聊天，说是要对美女校花金寒梅下手，准备在她的杯子里下药，于是就有了细雨恰到好处的赶来英雄救美的场景。被坏好事的公子哥很是愤怒，抄起玻璃水杯就朝细雨扔了过去，水杯碎片划破了细雨的脸颊，但他丝毫不在意，转身关了门，拿起话筒架将门抵住。他准备关门打狗，好好教训一下这群人渣。这群人也是不经打，细雨一拳一拳打得那叫个爽。面对细雨，他们好似没有还手之力，被细雨轻松赶跑。期间有人开门想要爬出去，结果被细雨抓着头发拖了进去，然后就只闻惨叫声不见人影。热身完毕的细雨背着被下药的美女校花金寒美就走了。具体两人会发生什么呢？只可意会不可言传，大家自行想象。细雨因为努力学习考了全班第一名，校长都亲自跑去找他握手，这就引起了美女学霸金奎丽的注意。美女学霸金奎丽特意跑去挑衅细雨，对他放狠话，说他的第一名是第一次也是最后一次。面对挑衅，细雨不以为意。三个月后，细雨刚刚到教室就停电了。他突然记起前世的今天好像是美女学霸金奎丽出事的日子，他赶紧跑了出去，在一个药店前发现了已经昏迷的美女学霸金奎丽，于是他就救了美女学霸，并把她送到医务室。今天是细雨最幸福的日子，美女学霸金奎丽为了报答细雨的救命之恩，特意为他送来了爱心版手抄笔记。兼职结束下班时，美女校花金寒美叫住了他，邀请他共进晚餐。난먹었어내가안먹었어어쩌라고같이먹자고난먹었다고나혼자못먹어어쩌라고같이먹자고나먹었다고어쩌라고같이먹자고그래같이먹자고같이먹자고